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下新搬回来这个大宝贝。这个是一个产自加拿大的斑彩菊石，国内的这个珠宝爱好者更喜欢管它叫斑彩螺，因为它在上个世纪末在香港有个叫李明居的风水先生把它炒得非常厉害，所以认为这个东西摆在家里可以改变风水。我摆在这儿也不知道能不能改变我的风水。我们今天简单的来介绍一下它。这个大家伙呢是在白垩纪晚期灭绝的一种菊石。其实细分起来，这种菊石，只产在美国的这个和加拿大附近才有这种菊石，跟最近出的这种斑彩螺的这个马岛的还不一样。它在这个千百年的矿化以后呢，你可以看到保存得非常完好，这还有一个口缘的位置可以保留着。对，这个缝合线已经不清楚了，很模糊了，这可以看到有一些这种缝合线的痕迹在里面。这个的保存的品相呢，只能说是在中上等，不能算极品，因为可以看到上面都有一些碎裂的痕迹。但是，这个斑彩螺的这个特点就是它的这个蓝紫色的保存的非常好。评价斑彩螺这个好坏，一个主要的标准就是看它的颜色变化，从红色到橙色、黄色、绿色，然后到蓝紫色。在这个灯光下呢，其实蓝紫色并不明显，因为现在我们家庭用的都是这种 LED 光。LED 光呢，因为选择好的灯的话，它会把蓝紫光屏蔽掉，所以反而这个在展示蓝紫色的东西的时候，就并不是特别友好了。对，可以看到这有一些像欧泊一样的颜色，斑彩菊石的颜色并不是矿物质色，而是典型的物理质色，也就是光的衍射干涉造成的。说句比较通俗的，更像这个甲虫。甲虫它表面这种壳的话，可能是几丁质这种层状的，导致的光的干涉和衍射，颜色造成叠加，不同颜色的光波叠加形成的这种物理质色。所以呢，这个在蓝紫色和偏绿色的区域的呢，它这个纹石就是表面的纹石层会薄很多，而红色的会厚很多，所以形成红色的和橙色的多一些，形成蓝紫绿的这个斑彩菊石是最少的，所以这也是我这次选择它的一个原因。可以看到表面像这种欧泊一样的物理质色的成色机制。可以看一下细节，上面这有几个孔呢，有人怀疑是被当时的海洋霸主苍龙给咬的，但是这个还有待证实。对，如果要是牙痕的话，这个螺的价值可能会更高一些。可以看细节，它的背面也比较完好，但是我并不想搬来搬去，所以这次就不展示它的背面了。这个还是很薄的，其实还蛮薄的。对，这次首届东海矿展的一个收获。好，谢谢大家。